来看，内从州内地嘅专题报道，联合国提议65岁以上嘅老年人口占总人口嘅7%，就是高龄化社会；老年人口占14%，就是高龄社会。台湾嘅老人家人口已经太快占嘅有11%咧，经济费。初步按算，到为2017年，就会由高龄化社会变作为高龄社会，老人家含家成人嘅亲戚，万人而来照顾呢。现时台湾超过248万的老人家人口当中，成人的人口已经超过为40万人。政府定2008年推动10年重照计划，不过推动到期，无人无钱又无通人，算来又出现的乜嘅问题呢？另一条对基本系是推出专题，希望为老人家嘅长期照顾来寻出问题、寻出答案，本人的社会福利变得更加健全。政府推动重照计划已经4年呢，4年来服务的人数无量上，民众请外食看护的比例係年4年增加，无出嘅屋企人自家来照顾。好在上因比应该重新检讨重照资源分配，让人间东家增加嘅成人人口来减轻家庭照顾者嘅压力。今年85岁的李阿公，伫做下李行通里片的朋友准备食的东西。20年前，李阿婆病脑经过后，就要依师阿公照顾。伫脑背这条路的来日每日上班下有限，怎转来？痛的时候就是话去买菜就不方便啦，去滑梯也不能去下去啊，对不对？但是在家里我就慢慢爬呀，我也要爬呀，这个我要弄啊。那不就是只弄了是？天灯颜色见来见睇，本身血统高的李阿公，体力老崩败并唔得嘅，韩国身体机能退化，为照顾阿婆，佢己耐唔好嘅。那元旦都是住了20天我就回来了。你最担心的是什么？因为我要照顾他，我怕他没人照顾啊。照卫生署按算，也下需要照顾的65岁以上成人人口差不多有40万人，天等人口高龄化，像李阿公已经是强土成人的人，则还会照顾强土成人的李阿婆，需要政府同民间单位天数来做长期照顾。像按用超过65岁同时需要照顾的成人者，都为2040年的时间为超过138万人。行政院对2008年起始推动重照计划，按算用10年投入817亿预算，建立重照机构同居家照顾体内。不过现时超无到200的成人人口，13万03人接受服务，其主要的原因还是爱家属同看护外劳来开。外劳的照顾呢，其实已经把我们刚刚讲到了70%，原则上应该在家庭照顾的有相当高的比例已经被取代掉。除了是老人人口增加之外，另外当然就是我们几乎是没有积极的介入。好，那我们有没有培养这些居家服务员来取代外籍劳工？有，但是培养的速度太慢。你要有人服务啊，所以我们现在在尽量的创造很多训练。好，就居家服务员的训练啦，或者是这些照顾服务员的训练。另外，也下重照计划，限制成人家庭抢做嚟申请其中一类服务，居家照顾无法同照顾机构整合，冲突成人者照顾时数一整日青岛抢做嚟申请90点钟，平均一日无到3点钟。限制按多嘅重照服务，无法同旁强家庭照顾者负担，结局抢做嚟抢外劳几日来顾。台湾一个看护人口，一个看护的人，他20小时其实是6万多块，那一个外劳他是2万多块，那这个一落差3倍，那为什么很多人他要去申请外劳？原因也在这里，因为他负担不起。你不能仰赖一个单一的体系、单一的方式解决所有的问题，所以我比较赞成的是多元的并存。我们有很多的选项，对每一个家庭来讲，我也有很多的选择。那外劳只能是选项之一。那另外就是说，社区化也很重要。
妇女抢外劳看护的比例超过50%的，现今的外劳却要超过20万3人呢。学者表示，短期之内，外劳虽然做得分担，加速照顾职业，相对未降低本国照顾人力市场，未来会无法度想到后生人落身去做照顾产业。外籍看护工这些外劳一直在进来，我的市场几乎不可预测，也许根本我干嘛接受这个训练，或者我干嘛读这方面的书？万一读了之后以后全部被外劳占用，政府不应该再放任它不断的成长，这样就让本地的年轻人觉得，就业机会是有的，而且人口老化，人越来越多，他们的机会更大。从这计划实施10年来，因政府财政困难，使得服务推动动慢，无法度旁强失能家庭照顾压力。学者指出，短期内政府应该整合失能人口资料，添出排付条款，优先服务冲突失能者同重大收入家庭，扩大服务内容。同时，加价建制照顾机构同人力，来解决天初爱去做的长期照顾问题。客家新闻，范启雄、陈凤薇台北报道。